大家，这里是 Catch Me。那现在荧幕看到的这两块布呢，是我前几天去永乐市场购入的。一个是这个胚布，然后它这个也是已经洗过的，所以我等一下直接画就可以了。然后另外一个是有图案的布，我等一下完成之后想要把它当衬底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个素素，但是还是有一些细节的花纹。那就稍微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会使用到的材料。这个就是，其实我也是第一次用，就是绘制布的颜料。然后，我主要就是买了三原色，然后还有白色跟黑色。等一下就是直接实验看看画出来的效果怎么样。然后构图的话，我有想了个构图，但是我们等一下还是直接边画边修正，看可以有什么样的效果。好。这是颜料的部分，然后因为我不知道这个染料它会不会染到我的笔，所以我就是拿这些比较一般的笔，想说可以实验看看绘制出来的效果怎么样。如果它真的被染坏，那就让它去吧。然后这个是调色盘跟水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会用缩时的方式记录一下我完成这幅作品的过程。差不多完成了，来给大家看一下目前的成果。再加上我的这盆非常壮硕的植物，看起来它们就好像在树荫下面还有个互动的感觉，看起来还不错。然后为了让完成度感觉高一点，我还在上面有模有样的帮它加了一个卷轴，然后卷轴的那个芯还是用我之前铝箔纸剩下的那个纸卷，所以两边还有点弯曲，但整体来说这样看起来还不错，所以也算是还蛮开心的。然后布的我还现在还在实验要怎么样比较熟悉，所以就先到这边啦，大家拜拜。